整个项目建设前期，我们要做一个环评报告，就是这个项目会对周边的环境要带来什么影响，以后采取相应的措施，要保证环境的。就是我们定期的会有噪声监测、震动监测、水源监测，所以这个是一直在管控我们的一条红线嘛，就是不要让我们因为这条项目对原始的一种生活状态带来影响。施工期间，我们也会采取一些排水沟，包括一些隔离池、渗油池这些东西，去保障我们原始的环境状态。我们还积极参与红树林保护等生态环境的项目，与当地的机构合作推进生态修复。